大家好，我继续跟大家讲Chain33 dApp 开发。这节课我们做一个开发过程当中常用的 SDK 和开发框架的介绍。我们先了解一下区块链 SDK 的含义，了解含义后才能更好的知道为什么要用它。区块链 SDK 是一种开发工具包，提供了用于构建基于区块链的应用程序的工具和库。它可以帮助开发人员快速建立智能合约，构建分布式应用程序，以及同区块链网络进行交互。SDK 中通常包含针对区块链虚拟机的编译器，针对区块链的 API， 以及针对区块链节点的客户端等等。通过使用 SDK， 开发人员可以快速开发基于区块链的应用程序，而无需过度的去了解区块链底层的技术。由于这个应用程序可能是由不同的编程语言开发的，所以 SDK 也分为 JavaScript 的开发语言、Java 的开发语言和 Go 的开发语言等等。当然还有像这个 Python。那么这张表就列举了目前使用非常广泛的几种 SDK， 其中包含了2个 JavaScript 的 SDK， 一个 Java 的 SDK， 还有一个 Go 的 SDK。 后面会分类介绍它们的使用。我们看一下最后一点， Go 的 SDK 叫 Go Ethereum， 那它的时间最早2014年就已经在 GitHub 上开源了。因为它除了 SDK 的能力，它还包含了以太坊其他所有的能力，它是一个全集。而后面我们的课程了解的话，其实只了解它 SDK 那部分的能力。那么基于这个 Go Ethereum 这个基础上的话，后面的话紧接的话就是 Web3.js 是在2015年开源的，而 Essence.js 和 Web3J 的话都是2016年在 GitHub 上开源。那么从这个时间上来看的话，这些 SDK 都开源了很长时间，代码呢也在不断的迭代和更新，而且每一个 SDK 都有非常多的这个下载使用量。所以的话，他们这些 SDK 的能力都非常的完备。Java 和 Go 的这个 SDK， 我们在这个课程当中就不多做阐述了。主要的话是对比一下 Web3.js 和 Essence.js 这2个 JavaScript 的 SDK。 那么注意一下，我们这里说的 Web3 不要把它同另外一个 Web1、Web2、Web3 的这里面的 Web3 概念混淆，它们2者的含义是不一样的。那我们具体看一下这个 Web3.js 和 Essence.js 的区别。Web3.js 的话是由以太坊基金会支持的，相对的话它的社区的支持力度也很大。我们从 GitHub 上可以看出，它现在已经有了 4.4K 的 fork 量，4400个 fork 量，它的 star 的数量已经达到了接近17000。那么它的 commit 数量是3384次的 commit， 代码的贡献者已经有307位。所以说从这些数量上来看的话，它的这个社区的支持度是非常的广泛的。而相比的话 Essence.js 的话，它的 fork 数量是1400个左右，然后它的 star 数量是6300左右， commit 数量会相对来说会少很多，只有273次的 commit。 那么贡献者的话，这个是被使用的量啊，贡献者的话这上面没有看到，当然我们可以去从这个 pull request 里面可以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其实代码呢实际上是由一个加拿大的程序员叫
Richard Moore 的一个程序员，就是他，叫 Richard Moore 的这个程序员发起的。目前的这个管理者的话，其实也都是他。我们可以看到代码提交，都是由他来去进行一个答复，以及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有没有一个修复的合并代码的。代码的合并也是由他来进行合并的。那么除了这些，就是从那个 GitHub 上看到的一些数据的区别，其他的话就是从性能和从对外部的依赖来看，那么 Essence.js 优化了一些内部的代码，使得它比 Web3.js 更快、更高效一点。并且的那个 Essence.js 的话，它的代码更加的一个轻量级，因为它不依赖于任何的外部库，而 Web3.js 则可能要依赖于像 Essence.js 这些。从开源许可上来看的话 ，Web3.js 使用的是 LGPL， 使用的是 LGPL 的 license。而 Essence.js 的话，它用的是 MIT 的 license， 可以从这个最下面可以看到，它用的是 MIT 的 license。所以说的话，就是 Web3.js 用的开源协议的话，相比 Essence.js 要更加的严格。那么总结一下，总体来说的话，两者的功能都非常的完备，都经过了很多项目的验证，使用上都不会存在很大的问题。但总体来说，如果您是初学者，可以考虑使用 Essence.js， 因为它提供了更加易于使用的 API。但如果你是高级开发者，就可以使用 Web3.js， 因为它提供了更多的功能和更多的可定制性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两个开发框架，一个叫 Truffle， 一个叫 Hardhat。那么为什么要用这两个东西啊？因为有了 Web3.js， 其实上我们实际上合约的编译、合约的部署，其实我们都可以通过 SDK 来完成。那么为什么还要 Truffle 和 Hardhat 这两个东西呢？因为相对于 Web3.js 这些 SDK，Truffle 和 Hardhat 拥有更丰富的一个功能，比如说自动化的部署、测试运行环境等等，还有支持代码重构工具等等。它可以帮助智能合约的开发人员更轻松、更方便的管理和部署智能合约。那么它们两者的区别是 ，Truffle 它支持 Solidity 和 Viper 两种智能合约语言。那么可能大部分人都只听说过这个 Solidity，Viper 了解不多。不过觉得不了解可能关系也不大，因为 Viper 的使用占比非常的低，可能总体上来讲的话10%都不到。那么在测试框架方面 ，Truffle 用的它是它自己的叫 Truffle Test 这样一个工具，而 Hardhat 集成了主流的测试框架 Mocha。这样它所展示的测试功能就会更强大。另外，在项目部署流程方面的话 ，Truffle 是比较简单直接的。那么 Hardhat 的话，它可以支持定制化的部署，也可以支持多网络的部署，所以说它的使用上来说更复杂一点。其他的像它的文档、社区支持以及功能上来说的话，都是相对来说非常优秀的。所以总体来说，两者都能很好的满足智能合约的开发需求。但同时，如果我们在需求中又要支持 Solidity 又要支持 Viper 这两种合约语言的话，那么可能 Truffle 是比较好的选择。
而如果想要更多的定制化能力，那么 Hardhat 是一个更好的选择。好了，今天的概念介绍就到这边。后面的课程的话，我们就会进入到如何实际使用这些工具。